缺氧。他们好多这些，我们听没听？那就要买的这个青海地区了，是啊，是。那人抽烟比这个南方要差得多。 移动一下，这边看到了没有？慢慢的在我们眼前出现一条长长的山脉，这个山脉呢，就是刚才给大家介绍过的大鲤鱼。掉头逆流反法，先查到后侧帮先过江铲除观点。 好，请大家看到我们行船的右前方，记住独立的三峰举行。好，拍到一半，不要说拍不全啊。对，想拍这些景物呢，都可以拍一下。哎呀，没拍。